全民退保，不论贫富，咨询方案实唔到。总之冇公开嘅退休就乜保障都冇，朝不保晚，豆腐火腩粉咪玩啦、啊，边有得咁浪漫？全民退休保障 ，inevitable。退保呢样嘢由90年代跨世纪倾到依家，扶贫委员会寻日开会，话一直沿用全民同非全民离婚使唔使资产审查嘅全民退保，唔可以 exactly 咁讲出受惠对象嘅特质，决定改称为不论贫富同有经济需要方案嚟代替原有嘅叫法。听讲呢个名系佢度出嚟。身为扶委会主席的林郑仲大赞佢文笔好啊！咁究竟改咗名之后有乜特别呢？其实所谓不论贫富的方案，即是冇经济审查，人人都可以派咁多钱；而有经济需要方案呢，就会优化依家的审查措施，再帮有需要的长者。受政府委托研究退保的周永新，听到个新名就即刻火到嚟。即系变咗系有立场同埋即系引导性啦，有个我哋叫价值嘅判断喺度嘅咧，我觉得嗰个嘅咨询咧一定唔系一个嘅客观同埋中立嘅一个咨询嚟啦，咁冇乜期望啦。周永新所讲的引导性，即是不论贫富的方案，令到大家都错觉，以为政府会乱咁派钱，自不然会反对。他亦都说改名摆到明是引导大家迎合政府的立场。那政府的立场是什么？在这300,000的贫穷长者里面，大概有一半14,000多一些，他是表示他没有经济上的需要的。但特区政府对于全民性的退休保障呢，是有相当大的保留，相当大的保留。明白啦，这份退保咨询就会在12月开始，为期半年，一共有8个章节，包括人口老化、政策理念等等。